識字有方法，清晨見兩棵竹，綠尖葉直直站。這個字就是竹竹竹，能做竹筷哦。又見一根杆，竹子長能挑東西。這個字就是杆杆杆，是竹子做的牆啊。腳邊有小草，綠葉從土裏冒出來。這個字就是草草草，是小植物呢。枝頭開朵花，橙黃花瓣真漂亮。這個字就是花花花，是植物的美麗花朵哦。池裏有片荷，圓葉托住粉荷花。這個字就是荷荷荷，是水裏的植物啊。回家喝杯茶，綠葉泡出香茶水。這個字就是茶茶茶，是能泡的樹葉哦。學會漢字，竹、杆、草、花、荷、茶。